建安5年，西元200年，东北对风寒，楼北兵败，音讯隔绝，关羽占据早营，身在旗下，心不在此。封侯可取，后路在前，却有一条路早已在他心中延伸，向南，向义而行。雪压关城，天色如铁，城门一座一座横在去路之前。情不动，号角为民，整条北地屏住了呼吸。光阴风景，色变杂草，一人一景，互守千里。不是追兵，先到的是试探；不是刀剑，先到的是命令。留下刻的安稳，前行便是敌人。问话之前，问题早已写好。他不回头，不多言，只握紧刀柄，踏上雪地。青龙偃月刀在风中低鸣，不是为杀，而是为争。我知此路步步艰险，也知身后没有退路。若今日定下一，便死在此处。你们守的是城，我守的是月；你们听的是令，我听的是心中未变的名字。若天下皆可权衡，那我只问何处可对得起自己？第一关，到处血落。血为荣，血已冷，关门在即，又是一城。不是仇恨，不是贪功，只是一步一步把路走完。这一刀不为胜负，这一征不求回头。我只带走该带走的人与不能放下的名字。问城远去，马蹄不停，北风之中，方向愈发清晰。我不胜在勇，也不胜在力，只胜在我知道什么不能换。无关在后，留正一时，一刀一成，血落成路。这不是虚实，而是选择；这不是传说，而是代价；这不是实现，而是选择；这不是传说，而是代价。关羽自云长，过关斩六将，归于我辈。自信未定天下，却让乱世之中多了一条不可动摇的车渡。不是陈家红，不是义父，是在权势之前跃然记得人，为何不归千里走完？他留下的不只是背影，而是一种答案。后人说起关云长，不只记得他用青龙偃月打过五关斩六将，呼啸归隐，而是在乱世远去之后，人们仍然记得他是一
生时间承诺的。